好，悠悠。我是悠悠。哎呀，我们今天要介绍这个3合1恐龙，帅吗？这应该看起来也像暴龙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它有3种变形，还有恐龙，还有枪，还有冲锋枪吗？是不是？然后这样要组装恐龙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打开来看看吧，好像有声光效果，而且好大哦。真的好。那我们打开，好，把它拉出来吧，拿出来给大家看。然后呢，怎么开呢？哦，它有一个膜，把膜也要把它打开。这边有写头部可以拆卸和折叠，它头部可以拆卸和折叠。来，给妈咪看一下。什么叫拆卸跟折叠？都可以拆起来，然后还要折叠。好，然后我们这应该可以装上电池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等下就可以装上电池，biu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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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咯。哦，超级大的，有没有像你脸那么大？我看一下，哇，都把你脸挡住啦！哦，你看它能这样耶。哦，对啊，因为等下它变形，对不对？哦，它是尾巴。好，那我们装上电池吧。哦，装上电池了，有声光效果。说不要动，不要动，嘣嘣嘣嘣嘣。哦，超大的呢，对不对？哦，它脚可以动哦。那我们现在来帮它变形哦，它可以3合1变形。哦，你现在把它变成手把是不是？我看一下。不要动！看我的恐龙枪枪，你要哎呦呦，你倒太大力了，不会痛哦。好，那我们请悠悠来研究一下，然后变给大家看好不好？早就会了。你会了，这么厉害？来看一下。哦，头可以缩进去，然后呢，把尾巴给收起来。大概就这样吧。大概就这样。这是第2种造型的枪哦，来，pew pew pew 看看。哦，然后还有第3种形态。第3种。这边有个按钮，发现了声光。哇，有没有超猛的音乐？有。你这像不像救护车声音？不像啊，像。它有点像那个，哦，恐龙的声音。然后这有很紧张气氛的声音，要跟人家对战的声音。然后我们找到第3种形态的变法，这边这是螺丝起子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可以把它的头给拆下来，来猜猜看。这样。对。所以它还可以让小朋友玩组装的游戏。哦，帮我拿着啊。好啊，小螺丝钉。然后我们就把它都拆下来，这样它头就可以拆下来了，对不对？好用吗？不错。来，给我。哦，它头拆下来了，酷哦！啊，外逃！你对喽。看到了啊！它咬我的手，儿子，救命啊！哎呦！不要把它摔到，抱歉，坏了。抱歉。那你现在要拆哪里啊？拆它的尾巴吗？不是这个，不是尾巴。你要把它都拆起来看看，对不对？对。好。它就是要全身拆起来的，才能变成一把枪。才能变成一把枪。哦。
好，给我。所以它就是一只恐龙，然后还有一个把头折叠起来的枪，然后现在是把它那个都拆掉的枪。哦，有，嘿嘿。不好用哈。好，4颗拆下来了。哦，这里还有一个。还有一个。你就很像工程师哎，小工程师对不对？很好玩。很好玩啊。不错玩。不错玩。因为可以帮它变来变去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？那可以拆掉它的手把是不是？嗯。哦。然后就变成一只，还有这个，还有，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好。我们把尾巴也拆掉，拆完就变成一只什么？枪了。哦，哇，好帅哦，很像那个外星枪，是不是？对，那你看我的，那你这个好像还有一个地方，这个应该要转过来。哦，转过来。更像枪，对，这样。来拿枪摆几个帅气姿势。坏人，看我的！你现在要去打坏人啊！噔噔噔噔噔噔噔！你现在要枪战了，你为什么一直射我？你为什么要一直射我？然后，那你现在还会组装吗？可以再组装回去吗？可以。再把它组装回去，我看一下你会不会组装成恐龙。那这个玩具还不错，让小朋友可以练习专注力，还有那个像工程师一样自己组装东西，对不对？对。哦。那我们悠悠现在要把恐龙给组装回去，再来给大家看好不好？头完成了，这样也是一把枪啊，对不对？对啊。然后你现在要把它尾巴也放上去了，对不对？看一下尾巴。长长的尾巴。我们现在又有工程师要把螺丝给锁上去，锁紧才不会掉。最后再把恐龙脚也装上，就要完成咯。然后再把这个凹下去。凹下去。装回这里。哦，把那个放在那边才不会不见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你就拿恐龙枪来比几个帅气姿势吧。这样子。好。打开了嘴巴，它嘴巴可以打开哦。哇！不是你假装下我的设计，砰砰砰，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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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砰砰砰砰砰。趴下，敌人要跑来了，赶快趴下，趴下射击。匍匐前进射击。你知道什么叫匍匐前进吗？不知道。就是爬着射击。来，趴过来这里射击。快点趴，快点趴。射不动了。那你觉得我们今天的3合1恐龙枪好玩吗？好玩。那就欢迎大家按赞订阅哦。哦，这个手没用到。手没用到吗？啊，那是脚吧？哦，那是手。所以就更像恐龙了，对不对？刚刚把它用出来。
哦，超级像，就是一只恐龙啊。然后还有，呀，帮我用一下声光吧，谢谢。哔哔，感觉要爆炸了。然后再来。我这个尾巴又忘记了。我有没有很像枪战呢？对啊。还有什么？我又忘了。我要爆炸了。没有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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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这个不错，这个。对，这就是你要爬着去打敌人的时候啊。